市区真歹停车，互民众是真困扰。交通部嘛按什么来修正规则，甲黄线会当停车的时段直接写伫涂骹顶头哦。嘛要来开放地方政府家己做主，决定讲黄线禁止停车的时间，望讲会当互民众方便。 台北市中坡路口甲南港路口是台北市交通大队统计后违规停车的所在。除了边仔是夜市啊，楼顶阁有真侪徛架，造成者停车的需求真大。啊，毋过附近停车的空间无够，就算即搭才够拖掉，要是足侪人会甲车停伫黄线顶头。是大家一个方便嘛，路边一定都会这样啊，对，所以。 我们是觉得还好，只是有时候如果有很高的车子停在门口，是真的比较困扰。搬东西对啊，不然真的有时候来这没地方搬，真的麻烦对啊，但搬上车就调走了。详细一看，即台黄线边啊拢有牌啊，顶头写着一直到暗时啊11点拢袂当停车，干会当临时停车。黄线禁止停车的时段，各地无同，互民众真困扰。照目前道路交通标志飘线号志设置规则。 黄线禁止停车的时间是逐工早起7点到暗时8点，若有延长也是缩短必要，爱以标志甲牌啊标示。交通部证实，目前当咧修法，按算要甲黄线袂当停车的时段直接写伫涂骹，互民众一看就知。黄线禁止停车的部分，我们正在研议来修正《道路交通标志标签号志设置规则》，来增列黄线也可以用写在地面上的标志。 来标示它禁止停车的时段。交通部已经伫咧11月初函请地方政府，会当看所在延长也是缩短黄线禁止停车的时间，希望未来甲时段写伫涂骹了后，嘛会当减少争议。因为设置规则是行政命令，交通部送内政部签署了后，无需要经过立法院就会当有个实施。记者综合报道。